好。草莓大神不容易啊，在以往的比赛中都是他被拿一血的。那个人应该是牛蛙吧。哎，直接被狮王一个奶死了。好，这个是。对。今天已经出现两次德鲁伊，而且都是中单。对啊。好，这个杀王一个叉，帕克一个标，这个牛直接红血了。好，塔底下强杀。好，我们草。哦，没事没事，你继续说。这个。哎，这个下路刚切过来，这个外头就已经死了。对，潮汐的减速还减护甲，非常是相当硬霸的。好，估计要插了。哎，这个很凑巧，正好海蛇护甲正好触发了，刚插上就触发了。好，必然要双杀了。这个 Viper 在别人红血的时候打人是相当狠的。对啊。哎，这个跟牛单挑不，牛没有蓝。小熊人和熊身上一人一个盾，我人身上是穷鬼盾。
对。是。Wiper 已经打了1290多，他不知道要准备出什么装备，还没有花掉钱。哎，这个 SK 这么冲动，直接往塔底下插了一下，但是 Wiper 没有跟上。好，一个拦路。好，直接插过来。这个牛哥，好，下路，这个又正好碰见海蛇护甲，这个实在太尴尬了。好，这个上应该是的。DP 的波加上冰女的，哎，这个拦路拦得非常好，这个 Wiper。对。中路熊德加上陈两个人。